家生每只狗生病或者是往生走了，都是我小郭捧着去做，去帮他们善后。嗯，你觉得我真的有这么坏吗？嗯，那时候我很生气，是觉得我对你们这么好，你怎么这样对你们？就解除婚约。对，解除婚约。那他后来也再婚了？有你也再婚。我们也是。对，你也结婚了？对啊，当然。我们同一年，你们同一年。他娶了别人，你也嫁了别人。我先结。我当初要跟你在一起多好。对啊，听到这种话心里是就我觉得人生会有一点遗憾。嗯，都会有。你觉得这个家里没有你，我撑不起来吗？我在我肚皮上打针，嗯，然后我自己一个人去医院取卵，然后你可能在外面在跟人家嘘寒问暖。我觉得真正伤的是这个部分。玉琴，年轻的时候也是为爱情付出很多，但现在学会爱自己。对，就刚开始有时候，女生年轻的时候大部分傻傻的。嗯，应该是说就是以对方的生活为主，你的生活圈都是他的朋友，你的他的家人就好像是我的家人是一样的，就是会努力的把自己做到，希望让所有人外人都能够打100分。对，然后牺牲自己。我觉得那个时候其实我之前那段更长，17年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我们也是订了婚。那段感情我其实一直到现在我都非常非常感恩，因为我从对方的身上学到有很多很多很棒的人格特质。那但当时其实我们也是从高中一路到大学毕业，然后就是他出国念书，那我后来也跟着去，但后来因为我没办法去，是因为对方的家庭的关系，他们觉得女生不能去那边会干扰儿子念书，所以我又被叫回来。我其实到现在没有说特别后悔过那段自己的经历啦，我觉得那是一种不同的体验，不同的成长。那后来到什么情况之下？到后来是因为我觉得就是就像刚刚佳琪有特别讲到，就是你不断的在为对方着想，可是当对方都会很多事情就这样，你玉琴，你做的很好，你都一直我们讲什么你都做，然后你的动作又快，效率又高，因为我母羊座就是行动派。然后以对方为主之后，哪一天突然之间我意识到不对耶，我这样不是我了耶，已经不是我了。你那时候有怎么样牺牲自己？可能对方的妈妈电话一来，你手边有工作，你会马上放掉，然后去做他要做的事情，会帮忙，比方说可能去接他。然后晚上可能就是蛮晚的时间，我就会去出门去接他。那手边放掉什么样的工作？手边比方说我可能正在录影，我这演艺工作就这样子，我一录影完我可能就真的要去做这件事情，去接男友的妈妈之类。就是接接送送，就是这些琐事。但是我觉得这些琐事我觉得对我来讲没有什么不对，因为其实就是这个长辈就像自己另外一个妈妈，已经像家人般了。对，但比方说像念书这件事情，我后来是被叫回来的嘛，我就是没办法完成我在那边的学业这样子。那怎么说啊？那讲起来都是父母的态度了，问题是那对方你男朋友的态度呢？从高中一直到现在，其实我们一直很珍惜彼此，应该这么说。那他我才会愿意一直这么做，也就是说他会跟你讲说没有关系，对妈妈这样子，我会对你加倍。更好，他会支持。那他也的确这么做。是，你们后来什么情况之下分手的？我那时候在购物台，我在就推荐商品，那因为购物台都 live 嘛。是。那后来我的手机上我就出现了大概10几通的留言。对方妈妈说她的朋友请我帮忙在购物台买个珍珠粉。那时候我就是找在要。拿过去的时候，在他们家附近，我找不到车位，然后我要停车，那我就想说，你出来帮我拿进去给那个谁，好，那个 Rita 也在这样子，我就叫他拿进去，他就觉得我在指使儿子做事情，就因为这样一点小事情，可是他不知道我其实是在找车位，我找不到车位，我觉得就是以妈妈的角度来讲，你为什么帮我的朋友买东西？是帮妈妈的朋友买东西，而不是。这个东西如果是给我就算了，你是给另外一个我的女生的朋友买东西，他就觉得我的前任帮我拿东西进去的这个动作是拿给别人，而不是拿给他。是是是。然后他就觉得我在叫他儿子在做事情。这就诸如此类的一些小东西。他有因为这个事情，然后就一直传简讯来，就是不是简讯，是电话语音录音，那时候还有语音骂。
就是骂比较不好听的啊，就说你怎么可以叫我儿子做事啊？话说得很重，就是话说得真的很重。然后后来我就跟我那段那男朋友，我说你进去听，你听完告诉我我们怎么走下去。是是是，我们已经订婚了，嗯，你告诉我怎么走下去。我也打电话给他的母亲，我就跟他说，对，所有错的都是我小郭，什么都是我小郭，你们家所有的流浪动物，我就是我这么爱动物的人，然后你最爱的那只狗是我捡来的，然后熊妈妈你很好，你这么疼这些小动物，因为他也爱狗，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每一只狗，你们家生每只狗生病或者是往生走了，都是我小郭捧着去做，去帮他们善后。嗯，你觉得我真的有这么坏吗？嗯，那时候我很生气，是觉得我对你们这么好，你怎么这样对我？那你那个男朋友有没有中间去跟他妈妈解释？当然有，我们做一个润滑剂。有，当然有，可是就会变成冲突会更大。就变成会冲突更大，分开之后大家都会记得彼此的好。我现在其实没有怪对方的家长，是。那我觉得只是那个时候的当下，因为我们可能还没有成熟到可以去处理这样子的压力，是。所以我就说，那请你告诉你的儿子，请他不要再来找我。嗯。我第一次讲这么重，但是那个时候其实我听得到对方的。他讲说你早讲就好了嘛，可是因为我已经这样了，然后他其实他说你早讲就好了，小郭你早讲就好了，你又不接我电话，他其实也要找台阶下，是，但只是因为那时候我已经被，你要是早讲就不会害我骂了这么多，对，我自己也很难，很难看的话收不回来了，因为有些话收不回来了。所以那你这样讲完，你未婚夫就没有再跟你联络了？当然后面还是会想要还要在，因为我们之间这么长的一段，就几乎是一起长大。只是这样的情绪堆出来，在这边有一点难收拾吧。对，就会变成有点难收拾。你们就解除婚约？对，解除婚约。那他后来也再婚了？有，你也再婚？我们也是，对，你也结婚了？对啊，当然，我们同一年。你们同一年，他娶了别人，你也嫁了别人。我先结。你后来生了小孩之后，你当初的。这个未婚夫的爸妈还也跟你有见面，之后，然后妈妈还会问你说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哦，你好好哦，当初要跟你在一起多好。听到这种话，心里是，就我觉得人生会有一点遗憾，都会有。真的只能圈圈叉叉，真的只能圈圈叉叉。缘分啦，缘分，对对对对对，那就是祝福啦，因为也是很祝福他们都很，因为对我来讲，我一直对那样子的，就很多人会，因为后面就有一些记者会说是什么。什么婆媳问题？我说不是，我说对方对我来说这不是外人能到的，是一个自己，我们都会跟自己的妈妈吵架，尤其是女儿。那更不用讲是别人的妈妈，是你我对我来讲，她只是一个比较严厉的妈妈，那我可能比较不适应那样子的这么严厉的，因为我已经觉得我很好了。跟自己的妈妈吵架吵不散啦，但是跟别人的妈妈就会一直压，但是也不知道压到什么地方算是底线，是总有爆发之后，但是只要爆出一点点东西出来就很难收拾，所以你们那个算是还没有找到彼此。相处的模式，所以有的时候就可能也许时间点不对，真的是可能对方进得多了，这边退到底了，也不知道底线在哪里的时候，对，也差不多结婚11年了，11年了，好快哦！这11年里面也度过婚姻危机啊，我觉得难免，我觉得这一段就是后来跟那边解除婚约之后，在购物台认识的，对，这是购物台的。他之前是购物台的制作人，然后现在是比我年轻6岁，然后现在是在就是做保养品的很厂商，然后工作做得变厂商端，做得很好，对，那相处很重要，我觉得人善良很重要，我先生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，然后也是一个好爸爸，是，对，所以
所以我那时候会选择跟他结婚，我觉得不是没有原因，但是因为那时候他才32岁，男人32岁是不是应该你要要求到他完全不受外界影响诱惑，那真的是很难。你要叫32岁的男生叫他完全的投入家庭哦。哎、欸，那个要有点定力哦、喔，那是真的要有点定力哦、喔。所以3年前遇到了点事情，哎、欸，同部门的小女生就会找他，比方说他跟他男朋友什么样的事情，有、啊哦、然后就会找他诉苦啊，哦，找哥哥请教哥哥一下啦。哦、那你知道这个男生还是喜欢被崇拜的、哎。那基本上因为我们这种女生的个性，我比你大那么多，世面看那么广的，有没有？我们就比较不会崇拜嘛。哦、那件事情，我觉得现在想想，其实也是很好笑。哎，是对方的男朋友私讯我呢，啊？然后他第一句就先问我说：“你觉得你老公正直吗？”哎呀，那我想说，哎呦，要许我、哎、我老公出柜呢？这是心理测验吗？就是男生来私讯我，问我老公正不正直，是要不就我老公出柜了，不然怎样？我就想说，我加了一个。刚好差点要多元家庭。嘿，然后我就问他，我说：“请问你哪位？为什么会这样问？你要不要把事情说清楚一点？”后来他才跟我讲，那我就去问我老公说：“哎呀，这像啦，这样子。”然后他才讲说是谁的男朋友。就我说为什么会私讯我这种东西？我说你们是怎样啦、啊？然后后来我跟你讲，我老公也是个很诚实的人，就一般男人都是会打死不认，但我老公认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就说你第一次拿简讯给他看，他就。跟我大概讲，他说其实那是半年前之前的事情，那他们可能就是有点超乎同事之间的那种关心了啦、嗯、就是变成有时候可能连是关心还是关系关心、关心 OK 心好的哦好心积累我不知道我跟你讲，别再问这么深入了。我其实真的，你承受得起吗？我其实不太问这种事情、嗯，然后他才讲说还是有联络，但是其实已经是半年前的事情，他其实都已经解决了。我说你所谓的解决是好可怕。然后同一个时间点，后来那个女生，哇，这个时候那个女生也来私讯，因为我认识那女生嘛，哎、也跑来跟我道歉。然后想说你们都跟我道歉是什么事啊？就是你懂我那意思吗？我就觉得哎，此地无银三百两，干嘛？对，你们就骗我好不好？就当没事也就算了哈、uh-huh. ，还都这么老实这样子。对，就太老实了。好啦，大家来说清楚，大家就来说清楚。那我就直接问我老公，我就问他两件事情。我说，你觉得这个家里没有你，我撑不起来吗？哇，你这句话很重，很重， oh. 但也很平淡，也很有理。是我的意思就，我直接问他，我说，你觉得这个家没有你？我郭玉琴撑不起来吗？我只问他这一句，哭，然后就当他哭不是我哭，他说我知道错了这样子。因为其实那一阵子刚好我在做人工受孕，我说你怎么可以在我正在为我们家想要再添一个宝宝，我们两个都在努力的状况之下出这种事情？我只问他这两件事情，他也无话可说。那我觉得真正伤我的是后面这件事情，就是我在打针，我在我肚皮上打针，然后我自己一个人去医院取卵，然后你可能在外面在跟人家嘘寒问暖，我觉得真正伤的是这个部分。那时候我当然也反省自己，是不是因为我太强悍，就是说我什么事情其实都已经自己来自己做习惯了。是这个女生哦。他也跟我道歉，这女生有来跟你道歉，而且还说要跟你签切记书。对，他就跟我说，自己主动说，他很可爱，他说：“哦，玉琴姐，我要当面跟你道歉，你要我签什么我都愿意，我可以签切记书，保证我跟那个哥哥，对，就绝对不会再有任何的联络。”然后我就心里想说：“哦，好，那就趁这两天的时间，我去问律师，我就把离婚协议书给写好。”我就开车，他说要签切结书，对，他说要签切结书，然后说好，那我就开车就到公司停车场，我说哎，那个谁谁谁，你下可以下来了，我在停车场等你啊，我车号是几号，你就是我们在车上讲啊，我就印了3份，离婚协议书，然后我就拿给他签，然后他说韵姐我是要签，他一看到离婚协议书他也傻了，他大哭，女生大哭。我说你不是要签吗？我说条件你都不用看，那是我跟先生的之间的协议，这样。那你只要签，签因为你签什么？
对，你要签什么？当然是证人啦、啊，还是熊清楚来宾，什么事事情不就他最清楚？这一招也蛮，阿姨有证人那么少，我们离婚就是你要做证人啊。第一，我要告诉你，你的行为真的会影响让人家的家庭破灭，这件事情是一是。我回来就叫我老公也签了嘛。女方是你还没签，你回家叫你老公签。我叫我老公签了没？我就跟他讲说，你如果要维持这个，我让他有选择。我说，如果你要继续维持这个婚姻，你需要这个家，你就签。你不签，我们还是会离。嗯，对。然后后来他就说，但是你签，我可以给你一个机会，我最后签，我也可以不签。但是在我真正签字的之前，这就是你留校查看的期间、我会把这个东西锁好，我不会再拿出来，就是我不再提，我也不管你们两个怎么样，我从来不提，就是我也不会查你手机。他签了。那你要记得，这是一个很大的教训。是，你的意思是说你们都签了，对，我最后我要决定权是在于情。对，那我可以放下所有的事情，就当没有发生过。对，我可以。然后，但是你不要再让我再有下一次，是再下一次我没有让你考虑的机会，我就签字。你后来老公的钱全部都上缴给你、这个应该是说我们结婚前我就已经跟他讲过，因为像我们这一代哦，就是我们在比方说我们在用信用卡的习惯好了，我一定就是这个月我买了多少，我下个月一定就全部就是银行就扣掉，就不循环了，就一定还清的。但他们那个就不一样，因为我老公小我6岁，然后有一次我就发现说，为什么你的信用卡上面有那个循环利息是怎么回事？他说没有啊，就以前弄那个牙齿啊，然后因为在那个大公司贷款。就是会稍微利率比较低，他就去用贷款，然后去做了一口牙，大概可以买一台车那种。那我就说，你现在明明有还款能力，你为什么会让他有循环？你知道这循环？循环有18%哎，有很高哎，这对呀、将近10几%这样子。我说你为什么会让他循环利息这件事情？他说，我也觉得还好啊。我说怎么会还好？我说不行，那就是婚后你就是只要是发薪水就先进来我这边。我就先帮他把所有的东西就先处理掉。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共识。但后来其实他有跟我小小的 argue 了一下。因为后来就是你知道婚后几年之后，然后就是因为我还蛮有帮扶运，他当了那个某个那个医美的副总。然后他的皮包里面大概只有200-300之类的。所以他今天进账。好，8万，8万全到你这边。对，所以有时候你在拨，我在小额零用钱给他，而且有时候他已经有一点卑微到，就是会从我的皮包偷拿。哎呦，然后因为女羊座对数字没有特别记，我皮包里面有多少，是有一次刚好目睹他，我说你在干嘛？想买耶稣基督，然后我就说哦，然后后来我们当然就会换了一些方式，我说好，那就是我们规定好你。一个月要给家用多少，那剩下的你就可以存下来。你他自己安排，对，你自己安排，我就不管你的钱，因为反正我就是主要是把你那个循环利息弄掉。我说你不要有这种概念，就是好像借的钱要去还那个循环利息这样。那你们家买房子这个大事怎么办呢、当然就是我啦，就你的名字。对对对，都是。那房贷谁付？房贷就他的家用里头会有。然后我的也会再进来，就共同户头，共同也不算共同户头，其实那个家用它就是汇到我的账户，然后我们再一起分配平均大家家里要用的东西。玉琴，你们家没到那步，但是常常会有因为小钱吵架过，夫妻的也不是常常，就是因为你知道，就是他已经把家用都给家里了嘛，然后我们就是有时候就是出门，那因为钱都我在管嘛、那就很正常。比方说吃完饭，阿姨我也去付，然后请我妈妈们他们吃饭，哎，也是我去付。但付久了，你就会觉得你来弄没炸提出来，就是我会觉得我老公怎么没有带钱，然后他的想法是说，我钱不是都给你了吗？然后你知道那个感觉，就是大的钱其实我们已经收进来之后，就发现那大的钱也我这边啊，小的钱也我这边，然后就是付久了之后，其实你不是一天才给他200，他哪有钱给付？没有，后来其实就是他给家用固定多少，然后剩下的，然后我就说，那好歹你也带个钱包出门嘛。他说我是很想带啊，但我想说我钱也都给你了嘛，就你付一下会怎样？就男生的那个想法跟我们的想法就有点落差。那我就想说，在我们家就请我们家人吃饭，那好歹你也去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他好款，至少要去付个账。然后但是他的想法说，
我不是都给你了吗？后来我们真的就有特别去商量这件事情，就比方说像我们家小朋友他学才艺班，然后他可能要打篮球学音乐干嘛的，我们比方说他学四样才艺，我们就会非常的自然是这两样我出、嗯、另外两样你出，因为这不包含在那个 我们共同家用的里头、嗯、我们后来就会很习惯变成哎，有时候你出有时候我出，但没有特别算到那种什么50%一定要一半一半的那个金额，没有，后来就变成这样子、哦、那我觉得 OK 啦，也行啦、嗯。